下占卜只针对大众，均不做详细解读问题解答集。一、分手后还能挽回吗？二、如何修复破裂的婚姻？三、如何挽回前任？四、我喜欢的那个人已经有女朋友了，我该怎么办？五、他对我如此狠心，我还要不要挽回他？六、如何才能更快的忘记对方？占卜注意事项：保持内心平静，心中冥想问题。塔罗牌占卜，他会主动来找我复合吗？然后从下方三张牌中选择一张自己最想要的一张牌，不要偷看答案哦。占卜结果一号牌，星币国王逆位，抽到这张牌的人代表着你们彼此之间存在的矛盾，主要是在于他比较忙于事业或者工作，而让你感觉被忽略一样。长期以来因此而积累起来的沟通上的误会，让你们最终因为一件小事就能触发较大的矛盾。现在的他有想复合的想法，但是不容易行动，他还是害怕会和原来一样。在他心中你虽比事业重要很多，但是他无法放弃自己想做的事情，而你们的矛盾也是主要因这个而起，最终导致你们在沟通上越来越不顺畅。二号牌宝剑五正位，抽到这张牌的人代表着你们之间比较容易起争执，你们彼此双方的争执也往往都是因为各自的脾气都是那种有些倔强的，你们的矛盾容易发生，且很多都是因为一些鸡毛蒜皮的小事而起，时间久了对方就会比较倾向于出轨或者说劈腿，而你也常常在这种对你们来说是大事的情况下才会好好去思考那件事。你们分手后他就是想闭口不谈，更倾向于打电话发信息都不回，或者是偶尔回你一下。三号牌权杖是从正位抽到这张牌的朋友，可以看出你们之前的分手其实有些迫不得已，不是彼此不爱了，而是外界原因影响了他的判断，再加上周围人给他的一些压力让他有些无法承受，似乎只有选择接受才会好些。不过你们彼此之间其实缘分还是很深，中间也将会有些断断续续的联系，可以说后续你们是否要在一起不是受别人影响，而是看你们自己的选择。你们有机会可以复合，也不知道你是否抓住了机会。